这是9月22号晚上大湖里道路积水情况。由于近日台北市频频出现豪大雨，立法院李彦秀特别邀集消防单位到现场会勘。当地大湖里里长郭坤祥建议北市府能否提早开启大湖公园水闸门，让大湖公园发挥滞洪池功能，协助社区紧速宣泄积水。其实因为现在会积水的部分，基本上除了这个强降雨之外，雨量也是超过水沟的负荷。那我的建议，其实讲，我刚刚有跟水利处建议说，我们大湖公园闸门的开启的机制应该做重新的一个检讨跟修正啊，因为现在的雨量跟以前的雨量，确实在降雨的情况下，实在讲落差非常的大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说，因应现在的一个状况，然后做一些这个我们认为可以改正的一个修正的一个部分。对此，李彦秀也表示认同。李彦秀强调，极端气候下强降雨发生的频率越来越多，北市府应该因地制宜，紧速检讨评估各地水闸门开启时间，及时协助地方疏解排水压力。对于最近期的全台北市北部地区豪大雨哦，里长特别刚才有一个具体的建议，就是对于水闸门的开放时间哦，我们觉得应该要全面的重新再检讨每一个地方的落雨的在短时间之内落雨的这个雨量，其实都不太一样。如果可以有一些不同的机制，我觉得更应该提高警觉哦。那所以对于闸门的开放时间，应该要重新去做一个调整跟评估。另外，李彦秀也呼吁北市府针对集水区、水沟疏浚等相关措施，应该做到事权统一及责任厘清，让各单位在平日就能落实防灾工作，减少灾害发生。对于事权的统一的部分，就是说对于无论是集水区的沟渠，路面底下有一些集水区的沟渠，应该要纳入防汛期之前每一次的重新清淤跟检讨，把事权再一次再厘清哦。那也加强，因为现在面临极端气候，短时间之内落雨都非常的大，无论是侧沟也好，还是路面底下的集水区，应该更完整的去做好平常清淤的工作。那也进一步了解底下有没有其他的因素把这个集水区塞住哦。那我觉得这个都是细节，但是每一个细节都会影响后续的这个排水的状况。那我们希望面对极端气候，人类也好面对了许多的挑战，但是公务部门应该在第一时间，我们把应该可以避免把极端气候降雨淹水的因素降到最低。会勘最后决议，请环保局立即前往处理连通管线淤积，并厘清连通管线权责单位。另外，也请水利处持续监控管线疏通后是不是还有淹水情况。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